本师释迦牟尼佛。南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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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本师释迦牟尼佛。无上甚深微妙法。无上甚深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义。愿解如来真实义。各位居士大家阿弥陀佛。阿弥陀佛。我们看课本353页，讲到大圣不共法的般若波罗蜜。那这个般若波罗蜜完了之后啊，基本上就是讲啊大圣三系了。好，那我们来看啊这个倒数。353页倒数第四行，他讲到这个般若啊，他说约波啊，倒数第五行，倒数第五行这里，他说这个为佛与佛乃能究竟诸法实相。那么这个一个是从前面，这个是从般若的证入空性说。就是有毛孔空跟太虚空的不同，那么这里就分成所谓的约广义啊，那么约这个专门就般若来讲，他说约般若的广义说啊，那么这里是般若是三圣共学的法门，但是约依般若的证入空性来说啊，那么就是有太虚空跟毛孔空的不同啊。他这里说到啊，浅深不同，和同样的气入法性流周啊，就气入这种空性。约这个意思说啊，就是就同样气入法性流这个意思来说，三圣的观位。可以有方便跟浅深的不同，就是三受度合，那兔、马跟象、那么同样过一条河，但是它都可以过、但是兔子它是浮着水过，这个马有时候踏到底，有时候没踏到底、就是对那个空的意思，但是它们力量能够渡这个河。所以有太虚空跟毛孔空的不同，那这个相一定是都踏到底，究竟到底，所以他这里讲，他说根本特质是不许差别的，就是通常他一样都过河，他一样都过河，但是过河的深浅不同，就能够踏着过还是扶着过，那不一样。他说约般若的深义说。因为他这里就分别成这一段，他基本上就从两个地方看，一个就是从般若的广义说，一个是从般若的深义说，所以他就这两段啊，约般若的广义说跟约般若的深义说，就是深广不同了。那约广义说啊，就是说只是浅深不同，浅深不同，那特质是一样的，根本特质是一样的。但是如果说约般若的深义说，那么基本上他这个菩萨的这个般若跟声闻的那有点不一样。他说举个例子，前面是指三相过河的例子，这里是从国王跟国王和合就是皇后跟国王结婚了，然后生小孩这样的。这个有时候就是我们说交合结合那么生下一个小孩，他就叫王子。那么这个女的跟这个国王，国王是男的，如果说国王是女的，那当然就不一样了说国王是男的那么女的跟男的国王结合那么生下来的小孩就叫王子。那如果是国王是女的呢，比如说英国女王那当然就不是以男的为主，是以女的为主。谁跟这个女王结婚，生下来的就是王子就不一样了那大部分都是男的了
但是有些也是女的啊。那比如说英国的，她就是女的啊。所以重点是谁是王，那谁跟王？那么如果女王当然是女王生的就是了，如果是国王啊，那就要看哪一个女的生下来跟国王生的啊，那就不一样。所以跟他这里讲的是男的啊，跟国王结合啊而生的孩子叫做王子。那么因为这个王子，那么因为他是国王的儿子，所以他的妈妈就叫做王后或是王妃啊，就是母以子贵啊。那主要是这个样子。那如果这个王后不是跟国王生的，跟其他的人生的啊，那么一样是他生的，但是他因为他的先生不是国王啊，所以他就不能被称为王后啊、王妃啊，没办法啊。他说，也就是生育常人不同，以生育常人不同，就是你跟生一般的人不一样啊，因为你是跟国王生的，那跟一般人生的是不一样的啊，就是以生育，就是你生下一般的人。就是说，这个母亲如果跟别人结婚啊，那么生别人的小孩啊，那这个母亲就没有什么尊贵的。那是因为这个母亲生的是王子啊，所以这个母亲就特别尊贵。好，那么其实这个是在讲什么啊？讲这个，所以大圣常常讲法王子，法王子。那么佛跟阿罗汉啊，那么基本上还是有一些不一样啊。在《阿含经》里面，他就问到，那佛跟阿罗汉到底有什么不一样？然后其实有一些不一样。一个佛是自觉的啊，自己觉悟的；阿罗汉是依佛而觉悟的啊。这个是当然是第一点不一样啊。那第二点就是佛有实力是无所谓，阿罗汉并没有那么，就是阿罗汉所悟的跟所能利益的众生没有佛啊，没有佛那么究竟啊。这个在《阿含经》里面就有了。因为都是阿罗汉，一样都是阿罗汉啊。那佛这种阿罗汉跟一般啊，舍利佛、目犍这种阿罗汉有什么不一样？舍利佛智慧第一，目犍连神通第一，富罗那说法第一，迦旃延议论第一啊。那不管什么第一，到了佛陀这边都变成第二啊，他没有办法变第一啊。佛陀都是第一，而且高他们很多啊。所以这样来看，毕竟还是不一样啊，还是不一样。所以他说，依此啊，现在在讲那般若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啊？那因为现在讲的这个般若，不是只是解脱的智慧，它是能够出生诸佛啊。现在因为般若是佛母，现在在讲这个问题啊，般若。它叫做佛母，那佛母不一定是摩耶夫人那个把悉达多生出来这种啊，不是。他是能够出生诸佛，一切诸佛都依般若而成就啊。这个跟《金刚经》讲的“此经所在之处，即为有佛”是一样的啊。《金刚经》说：“此经所在之处，即为有佛。”啊，因为你依这个金刚般若，那么得这个般若，然后你行菩萨道可以成佛啊。他告诉你成佛的方法啊，《金刚经》里面讲：“此经所在之处，即为有佛。”意思是一样的，那个出生诸佛，就是你可以告诉你成佛的方法啊，他告诉你怎么证得这个般若啊。好，所以他这里说啊，他说如果从这个生义般若的生义来讲，前面是从般若的广义，那么他是以三圣共的啊，那么只是前身不同，但是都一样啊，都是到彼岸的啊。但是依成佛来讲，只有大圣的这个般若才能成佛啊，那么声闻的智慧是还没有成佛的啊。声闻的智慧只是解脱啊，那就是佛这种自觉跟他的一个智慧跟声闻的还是有一点差别。那这个大圣的这个般若能够让你成佛的啊，所以他说，那什么是般若呢？他就不是断烦恼这边，不是解脱，不是过河就好，
你看他是跟菩提心相应，大悲为上首的般若。啊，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大圣的三心嘛。啊，一般我们说学佛三要，啊，就是你跟佛学有三个很重要的，啊，三个很重要的关键。那么老师把它写成一本书叫《学佛三要》，啊，那大圣三心，这个我们上次都讲过，大圣三心。那么基本上这是成果的啊。大圣强调的三心啊，当然第一个是菩提心，第二个是大悲心，第三个就是性空慧啊，就是无所得性，我叫做空性慧，有时候叫性空慧，有时候叫空性慧啊，然后有时候无所得，这无所得性啊，性空跟空性是一样的啊，空性慧。无所得心，一般叫做无所得，那我们就说三心就叫无所得心。好，那这个就是般若，这个就是般若。但是这个般若是跟这个相应的，跟大悲心、跟菩提心相应的般若，啊，就是无所得心。那老师写一本书叫《学佛三要》，佛啊，就是佛不一样的，学佛，你是跟佛学。你不是跟阿罗汉写啊，学佛三要啊，基本上这里讲的就是依这个般若啊，指的是这里，那么跟大悲心、跟菩提心相应的。好，所以他这里讲啊，他说，如果从这个角度，他般若是从生义讲啊，在这个文章就是分两段的。那么般若到底啊是？跟三圣圣者，因为三圣圣者，因为前面讲三圣圣者都是依般若而解脱嘛，那这样大圣的般若跟声闻的般若，菩萨的般若跟声闻的般若有什么一样啊？因为都是依这个得解脱啊，般若波罗蜜到彼岸啊，那么都是依般若得解脱，那看起来大圣的般若就是菩萨的般若跟声闻的般若那一样哦，可以讲一样，可以讲不一样，有一样有不一样。那么从解脱这一部分来说是一样，所以三圣都过河嘛。那这里现在我们要把这一段我们到底在讲什么，因为你如果当时看这个文字，它有一些会乱掉啊。它这一段就是从两个观点，一个从般若的广义说，一个从般若的深义说啊，因为你要把它分开来，不然你不容易看得懂这篇啊。从般若的广义说，从那般若，因为他是三圣都是依般若得解脱嘛，啊，三圣皆依般若得解脱啊。那三圣是声闻、辟支、佛佛。那我们举出来就是菩萨，这个重点在菩萨的般若跟声闻，菩萨的智慧，就是声闻的智慧跟菩萨的智慧差在哪里？啊，那么可不可以说声闻也有般若？啊，那么因为声闻基本上皆定慧嘛，当然般若当然是智慧。声闻跟菩萨，我们说解脱道跟菩萨道需要的智慧啊，声闻跟菩萨的智慧差在哪里？啊，或是叫般若，有什么不同？有什么不同？啊，现在讲这个问题，那导师是从两个地方来谈啊，就是从广义说。第二个从深义说，从深义说，甚深义啊，广大义啊，基本上是这样。那么从广义说啊，三圣这个是同的，就是说它的特质是一样的，但浅深不同。解脱的特质是一样，解脱啊，解脱的特质是一样，都可以解脱，一直都可以解脱，同这是一样的。但是义的部分啊，就是浅深不同，浅跟深，但是都可以解脱，不管是浅还是深都可以解脱啊。那用三圣过河的譬喻啊，用三圣过河的譬喻，三兽了，三兽过河啊，兔子，三兽过河，过什么河？过生死河啊，啊，过烦恼河、生死河啊，那么都可以解脱生死啊。
那么兔子、马啊跟象啊都可以过河，那么浅深不同。那么如果从深义讲啊，那么波罗但属菩萨，声闻没有波罗啊，是这样啊，但属菩萨啊，就是解脱，从解脱的特质来看，那么是三圣共的，三圣共，三圣共有的，就是声闻、辟支佛、佛，就声闻、阿罗汉都有了。啊，声闻跟菩萨都有波罗，从这个广义讲，声闻跟菩萨都有波罗，啊，那么才能过河嘛，啊，就三圣共的，啊，但是浅深不同，特质是一样的，就是三圣共有，它是三圣共有的，那只是差别在浅跟深不同，一样都能过河。但是从深义来讲，从深义来讲，但属菩萨，声闻没有。为什么呢？那么因为般若可以出生诸佛，但是阿罗汉没有成佛啊。那阿罗汉并没有成佛，并没有像佛这样，所以，那么般若是可以成佛的。但是如果声闻有般若，他为什么不成佛？假设有般若可以成佛，那声闻也有般若啊。如果从广义来讲，声闻也有般若啊，但是他为什么不能成佛？为什么他的般若不能让他成佛？就是在讲这个道理啊。那假设那所以从深义来讲，从广义来讲，他是解脱的啊。那么三圣都解脱嘛？从深义来讲，就是般若波罗蜜是成佛的，但所以他但属菩萨。因为如果我们讲出生诸佛这个意思来说，般若是佛母嘛，出生诸佛。他是佛母，那一样这个佛母为什么生下来是阿罗汉不是佛，就又变成这样了，就说一样拥有般若，为什么他证阿罗汉他成佛，悉达多证阿罗汉，舍利佛目犍连成佛，舍利佛目犍连证阿罗汉，悉达多成佛，为什么？一样有般若 一样有般若，所以从深义来讲他但属菩萨。那般若的含义就不是只是可以解脱，而是什么？他要跟什么？跟菩提心相应，他不只是断烦恼，他要跟这个菩提心、大悲心相应。从这个这段文在讲这个道理啊，所以他说啊，他是以什么譬喻呢？啊，他说但属菩萨，他是以这个母以子贵啊，母以子贵的，这王子啊，母以子贵，因为他这个子是王子。是王子，所以他们叫王子。他因为他能出生诸佛，他能生下佛来，就是你依这个般若可以成佛了，基本上是这样，所以他这个般若就不是，不是声闻的智慧，所以那什么叫般若呢？要跟菩提心相应，那么要跟大悲心相应。就是相应于菩提心跟大悲心，就是这里讲的嘛。相应于这个无所得心，这就是性空慧，这是般若。那么跟这个相应的，那你的菩提心要跟大悲心跟性空慧相应，你的大悲心也必须跟菩提心跟性空慧相应。那么这个主要是，如果要分的话，主要是这样：佛成佛的心就是菩提心。那菩提心不外乎就是大悲跟大智，就是悲智圆满，佛成佛的心，我要有菩提心，心就是成佛的心啊，成佛的愿，成佛的心啊，我有要成佛的心，这就是菩提心啊。我们说菩提有三种菩提嘛，但这里指的是无上菩提。一般的菩提有三种，一般讲是有三种，菩提就是正觉的意思而已，它就是正觉。但是，一般我们现在讲的菩提心，基本上是指无上正等正觉，就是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因为菩提有三种嘛，声闻菩提、缘觉菩提跟佛菩提。但是我们指的菩提心是指这个，不是指这两个，现在指的是指这个，这个叫做无上正等正觉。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啊，
啊，那简单讲叫做菩提心，再简单讲叫做发心，发心发菩提心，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啊，是不是这样？好，那这个成佛的心，所以他这里是无上正觉，无上正等觉啊，啊，无上正等觉啊，或是正等正觉。那么成佛的心基本上。菩提心是以什么为根本？以大悲。为什么你要成佛？如果你是解脱，证到了就解脱了。如果你目的只是要过河，你就证阿罗汉也可以过河，就是过生死河，你就可以解脱了。你不一定要成佛啊！我不一定成佛，我如果只是要解脱，我就不一定要成佛。那你为什么一定要成佛呢？因为成佛比较难啊。证阿罗汉如果立根的话，三生就解脱了呢，三生。依那个说了，依那个部派来讲啊，有部的讲三生就可以解脱了啊。这是成佛要三大阿僧祇劫，那个何止是千万倍啊！就好像一个要三个月，一个要三百年，哦，那个差很多嘞啊。如果这样比较起来，三生就三辈子而已嘛，快一点的啦，快一点的啊，三辈子啊，总熟通啊。那么慢一点的当然要很久啊，但是如果快一点的，三生就能解脱，证阿罗汉。那成佛最少都要三大阿僧祇劫，最少都要三大阿僧祇劫。最后，如果依有部的来讲，那么最后修那个三十二相都要百劫啊，都要百劫。那所以，那如果从大智慧来讲，什么叫做三大阿僧祇劫？无量阿僧祇劫，那就更多了哦。啊，龙树说成佛什么三大阿僧祇劫，要无量阿僧祇劫啊。那就更多了，然后我们三大阿僧祇劫讲就太多了，三生三辈子，三辈子一辈子一百年，假设了三辈子顶多也三百年了，三百年努力一点证阿罗汉啊，那么三大阿僧祇劫那不是三百年，那三百亿年都不止啊，你就是好像我们说三个月跟三千年啊，三万年啊，还不够分，但是我们这样比较清楚了啊，比如说你三个月房子可以盖成。跟你这个要盖三百年，或是盖三千年才可以盖起来，哇，那个差太多了。那如果一样都是要遮风遮雨而已，如果一样是遮风遮雨，我干嘛要盖那么久？我三个月我就可以盖好了，又庄严又漂亮又舒服的，我三个月就可以盖好了。我为什么要盖三千年，或是盖三百年？那三百年可以让很多人住，就更好啊。意思这样，就是要为了度众生。所以你为什么要成佛？啊，为了要度众生。那度众生，它就是大悲心，所以菩提心是以大悲心为根本。啊，就上次我们也稍微讲过，菩提心是以大悲心为根本。那什么叫大悲呢？无所拣择，大到哪里？大到没有分别，没有拣择，没有分别。啊，就像《金刚经》讲的，啊，若卵生，若胎生，若识生，若化生，若有色，若无色，若有想，若无想，我皆应入无余涅槃而灭度生。啊，我们用现在的话讲，若男的，若女的。若好的，若不好的，若好人，若坏人，若大人，若小孩，若民进党，若共产党，若国民党，啊，若没有党的，若信佛的，若不信佛的，若基督教，若佛教，若回教，所有的众生，我就要让他一切的众生，啊，不管你的宗教，不管你的性别，啊，不管你的政党，啊，啊，我都希望能够让你离苦得乐，到究竟离苦得乐。我皆令入无余涅槃而灭度生，他这种心不容易啊，他这种心不容易。那么这个就是没有拣择的，我不因为你的性别，不因为你的宗教，不因为你的政党啊。你说，如果有一些人比较偏激的，他会觉得啊，那共产党的我不渡，或是民进党的我不要，或是国民党的我不要啊，或是那一些啊邪见的我不要，外道的我不要啊，不是。没有不度的众生，只是你有没有方法度他而已，啊，那你度众生的时机，啊，成不成熟而已，你方法善不善巧而已，啊，只是这样，没有你不度的，啊，所以他这个就是没有拣择。那你怎样才能没拣择呢？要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你才可以大得起来，大而无外嘛，啊，就是全部包含在里面，大而无外嘛。一般讲大到没有。没有外面的，都包含在里面了，都大而无外，小到没有里面嘛，小而无内嘛，啊，大而无外，啊，没有除外的。那这个就必须要怎么样？要无我相、无人相、无众生相、无寿者相。
啊，你才能够做得到。你要有大悲心啊，你真的大了起来，你要有性空慧啊，就是无所得心嘛、啊，所以我们叫性空慧。那这个就是般若，就是般若啊。那么这个就是大智，这个是大悲。那悲智圆满就是佛嘛。那么你成就了这个，你就可以什么？你就可以成佛，就跟菩提心圆满，菩提心就圆满。智慧跟慈悲圆满，菩提心就圆满。那么这个是所谓的般若啊，就是学佛上。那如果所以他这个现在讲这个般若，你必须要跟大悲心相应，跟菩提心相应啊。好，所以他说约般若的生意说，他是母以子贵啊，就是能够这个主要是能够出生出佛，能够让你成佛的啊，能够出生出佛。般若，般若就是佛母嘛，一切佛从般若生嘛，啊，所以这个般若啊，是因为可以让，比如说这个是你，啊，那你可以成佛嘛，啊，你就佛子嘛，那么你一般若成佛，所以这个般若啊，就是只是属菩萨的，因为只有菩萨才会成佛，阿罗汉没有要成佛 那因为菩萨要成佛，他必须要度众生啊。先要庄严国土，成熟众生，他才能成佛啊。他必须忍而不正，他可以解脱，他不解脱；他可以入涅槃，他不入涅槃；他可以解脱，不解脱。他就是要努力度众生，然后修到圆满了，然后他成佛了，再度更多的众生，其实是这样啊。那阿罗汉是以离苦为主啊。那么这个三界的生死太苦了，我什么时候可以离苦，我就离苦。所以你看佛陀时代的阿罗汉，佛陀时代的阿罗汉一解脱了，那么能够涅槃就涅槃了。那有一些没涅槃是因为教我解脱的佛还在世间，他就不入涅槃。那一听到佛已经入涅槃了，啊，佛已经入涅槃了，我也入涅槃了，就入涅槃了。所以大家社才会极见觉说，还没入涅槃的人请不要入涅槃，要结起经典啊，需要大家帮忙啊。那为什么还要这么讲？因为阿罗汉的性格就是这样。那我之所以我早就应该入涅槃了，那现在是因为佛在啊，我们尊重佛啊，佛还在，那先不入涅槃，是这样子的啊。那一听说佛入涅槃啊，那就入涅槃。比如说交换波体，大迦叶派人去叨一天啊，请他，他说因为平常没有人去找他嘛，那现在忽然有人来找他，他就知道是不是佛已经入涅槃了啊，佛入涅槃，他这请我来找你。找你做什么啊？结集经典啊！那舍利弗和目犍连呢？舍利弗、目犍连在佛入涅槃之前的时候就入涅槃了，之前就入涅槃了。那既然佛也入涅槃，舍利弗、目犍连都入涅槃了，那我也要入涅槃了，他就入涅槃了。如果是菩萨，当然就不是这样，不是这样。那去跟很多人去找很多阿罗汉，一阿罗汉都入涅槃，后来大家是不去找了，直接极见觉宣布。希望所有还没入涅槃的阿罗汉不要再入涅槃了，大家发心啊，这样啊，发一下菩提心啊，就发心来结集经典，让佛法流传下去，能够让未来的众生。所以我们要很感谢大家，是真的。今天如果没有大家是这样发心哦，我们基本上不一定看得到佛法啊，过了一千年、2500年，都会变成传说，更不可信，真的。大家都虽然。佛陀在的时候，他是那种少事少业的嘛，辟支佛性格的嘛，啊，独自修行。他佛在的时候，让他为比丘说法，他也不要，他不要。可是佛一入灭哦，他非常发心，啊，非常发心，为了佛陀正法啊，努力了，啊，这些阿罗汉他结集，因为他比较是长老大的嘛，他比较号召民。今天如果换其他人出来，其他人不一定听啊。因为阿罗汉也很有个性啊，他虽然没有烦恼了，但是他还有一些个性的习气啊，他各有各的个性啊。他能够解脱，他就解脱了啊。最典型的例子，包括那些比丘尼也一样哦。有一些阿罗汉女啊，听说佛要入涅槃，也都先入涅槃了。一个是我不忍见佛入涅槃，一个是我不忍先佛入涅槃。那不忍见佛入涅槃的。就先佛知道佛要入涅槃，因为佛在入涅槃之前就宣布了嘛，啊，
好像三个月之后我要入涅槃，人像这样，走走走去世了。那一个是不忍见佛入涅槃，所以因为佛入涅槃我看了我不忍心，所以我先入涅槃。一个是不忍先佛入涅槃，佛还没入涅槃我们不好入涅槃，所以等佛入涅槃我再入涅槃，所以就等等啊，一听说佛入涅槃了，我可以入涅槃了，是这样子。但是大家说就不一样，他知道佛入涅槃，不忍众生苦，不忍圣教衰。哎，这个又不简单了，真的。那留下来处理事情，大家是也很可以，就入涅槃了，他入涅槃都没问题的。但是他留下来处理啊，这个其实是带有菩提心的，不是成果的，就是他带有那种悲心的。其实，所以我每次看到这种，就是知道我都很感激大家是，感激阿难啊，这两个。所以你看那个南传的哦，旁边站的一定都是大家是跟阿难，一个是阿难是佛在世的时候帮忙弘扬的，那么大家是佛灭后，那么住持正法的，一个就是阿难是照顾佛的色身。做佛的侍者嘛，佛在的时候照顾佛，让佛弘法。那么大家这是结集佛的法身，让佛的正法可以永续流传下来。当然也要靠阿难，因为阿难也是多闻，也要靠阿难这样哦，那因为他听得多嘛，他知道结集阿难也是占很大的功劳。那这个是其实就是跟悲心有一点相应，所以这个大家是看起来很不近人情，但是其实他内心也是对，就是有那种悲心存在。好，所以他这里讲他说如果从这个般若的生意讲，那般若就是跟菩提心相应，大悲为上首的般若那么菩提心是以大悲心为根本，大悲心是以性空慧为根本，不然你大不起来你如果像人像，你就大不起来，你就有所减责哪一些人是不能度的，不可度的，不想度的我不想问他的就会有这种，那这样就不叫做大悲心，这样都大悲心。你可以有悲心，但你没有大悲心因为你大不起来，你就是在你的范围里面，你有心想度的人你跟你有缘的你才度，跟你没缘的你就不要度。那再进一步就是跟我有善缘的我才度，跟我没有善缘的、没有法缘的、有恶缘的，我也不要。那这个，那是有善缘里面尊敬我的、恭敬我的、我看着欢喜的，我才度；我看着不欢喜的，我不度。那菩萨就不是这样了。你跟我有缘，我当然一定度你，不管是善缘、恶缘。你跟我没有缘，我就想办法跟你结缘，就这样了。你跟我就算没缘，我想办法让你跟我有缘。那这个就不一样，他没有谴责的。那这个老实讲不容易哦，即使是我其实也是很发心的，但是后来我老实讲没办法，没办法，我没有办法做到这样。当然我们现在还很低嘛，但是到菩萨那个阶段，你真的发胜利菩提心，你无我相无人相，那个时候就不一样，你一切众生都是可怜相，都是可怜相，都是可怜的啦，没有一个不可怜的啦。就是没有可恶的众生，只有可怜的众生，这个是菩萨里面的一个概念。但我们就没办法做到这样，我们可以帮那些可怜的，但我们不想帮那些可恶的。我可以帮助可怜的，那他之前怎么可恶？因为他一定是可恶才会变成可怜的嘛。他以前可恶，现在才变可怜的嘛。但是多久以前不知道了但是现在看他可怜，我们就帮助他。而且他的可恶不是针对我嘛，没关系嘛，我还是帮助他嘛。如果我看见他可恶，而且他可恶是针对我，那我就不一定帮他了，我就要远离他，能离他多远我就离多远，我不伤害他就已经很好了，我还帮他，门都没有。就算你很发心的人也会这样，那这个就是你没有跟性空慧结合，那这个其实不容易。那我们当然修菩萨道哦，一层一层。也不要一下子就我们要像就无所一般都我们都都没有都要像菩萨这样比如说你要舍你就能够
啊，舍身自我，割肉喂鹰，一般人做不到。啊，就是一层一层往上。所以大悲心修怎么修？大悲心有七周嘛，七次七层。第一层就是先帮助你想帮助、能帮助、对你有恩的人，叫做什么？啊，父母嘛，眷属嘛，特别是母亲嘛。所以大悲心的第一个所缘对象就是我的母亲在受苦，我想要帮助她。我的母亲受到很严重的苦，要马上帮助她，给她最有力、最大的帮助。所以那个地藏经就是这样啊。地藏经不是讲到地藏菩萨的两个缘起啊，就是他过去观目女跟婆罗门女啊，然后他不忍心看他的母亲在地狱受苦，在鬼道受苦，所以他发心要帮助他。那么他，但是他看到地狱不是只有他母亲，很多的人，所以他要把发心要把这些人全部救出去。这个其实就是在训练你的大悲心啊，先帮助你想帮助的人，能帮助的人，跟你有善缘的人，曾经帮助过你的人，对你有恩的人，这个是第一个，你很容易发起的。你很如果是跟你有仇的，你要发起不容易的。先帮助这个，那你的悲心变深变广。那么你想到你母亲在恶鬼在地狱受这种苦，你要赶快把她救出来，因为你母亲对你有恩嘛。那么你在想到跟你母亲在受苦的这些众生，就是从一慢慢变多。变广，变所有在受苦的众生，就是他层次越来越广了。其实他是训练你的发心，所以《地藏经》的两个他的过那个婆罗门女跟观目女的这样的一个故事，其实是教你，因为你所缘尽是你的母亲嘛，其实教你先发大悲心，真的先修，这个是第一层，第一层而已。如果你第一层的悲心起不来，那你菩提心就不用讲了嘛，你无所得心也不用讲了，对不对？啊，你都不愿意帮他了，连你母亲在受苦，你都不愿意，而且你没有尽力，没有想办法，那你更不用讲你母亲之外的人了，一样受苦的人就更不用讲，那更不用讲所有的人了，啊，更不用了。那在恶道受苦的所有的人，那其他道呢？那你有不用讲了，啊，所以这种其实是，就是说你要行菩萨道，那么这是第一点，与你有恩的人，与你亲的人，与你有恩的，那么你想帮助的，那么你必须要做，那么渐渐扩大到其他一样，那么一样，没跟你没有仇的嘛，因为这些人跟你也没有仇，你也一样要帮他出来，救他出来，然后再扩大到跟你没关系的。然后再扩大到跟你有仇的，没有关系的，我们当然也可以帮他。但是跟你有仇的就不一定了，啊。那么你再扩大到最后，就是即使他伤害过你，跟你有仇，或是跟你这个跟你完全没有因缘，那么你也会帮助他，啊。那么这种部分就扩大到，那就所有众生都包括在里面了。那没有不帮助的，只有我能力现在帮得到，我。留待因缘不成熟，我以后先结缘，然后以后再帮他，没有不帮的，没有不救度的，啊，只是时间的早晚，啊，那没有不救度的。那么这个其实不容易，你真要做起来有一点困难，但是你就悲心一层一层的扩大，一层一层的深入，其实就可以，其实就可以。所以这个大悲心、菩提心。你为什么要成佛？只有成佛才救度无量无边的众生嘛。你十地菩萨还帮不了十地菩萨咧，对不对？啊，等觉菩萨也度，因为你的烦恼就是我的烦恼啊，你的问题就是我的问题啊，啊，我解决不了，但我也解决不了你的问题啊，啊，你的障碍就是我的障碍啊，啊，我跨不过这个障碍，当然我也不能教你怎么跨过这个障碍啊，啊，那只有佛到究竟，他可以指导等觉菩萨怎么跨过这个障碍。那等觉菩萨可以教十地菩萨，十地菩萨可以教九地以下的菩萨，九地以下的菩萨可以教八地以下的菩萨，就像国中可以教国小，高中可以教国中，大学可以教高中，因为你不会的我会嘛，那我不会的你也不会，我没学过你也没学过，我哪里知道啊？我一样小学的一年级的你不会就是我不会的，我哪里能教你啊？小学的只能教幼稚园的，一年级的啊就只能教幼稚园的。那二年级的可以教一年级，因为我学过了嘛，我会了嘛，
啊，我可以教你不会的吗？啊，类似像这样的。那你要到什么时候可以教一切人成佛？成佛你可以教一切人，可以度一切人，而且你有非常大的善巧方便，有实力是无所谓的。啊，声闻还没有，声闻只有无力而已。啊，那心见念定位，啊，那么这个菩萨的实力是无所谓，还有这个大悲，那么他可以度一切人。所以因为这样要成佛，啊，因为这样要成佛，啊，这个是不一样的。这个从这里来讲，菩萨拥有的智慧。特别是方便的智慧，度方便度众生的智慧，所以通常会讲三种智慧。大智慧在讲到智慧的时候，一般分作三种，啊，就是般若，它基本上分成三种：一切智、道种智、一切种智。那么只有一切种子，这个是佛的智慧，这个是菩萨的智慧，这个是圆满的，啊，那么这个是度众生的智慧，那佛才圆满具足，那这个是断烦恼的智慧，啊，这个是声闻的，那都是叫般若，啊，智慧就是般若，啊，那但是不一样，啊，不一样。好，那么只有现在的般若就是但属菩萨。好，所以他这里讲那么菩提心相应，大悲为上首的般若，是五度所庄严的般若，就是他的般若不单单是断烦恼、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啊，它是五度庄严啊。那么是能摄导一切功德而去向佛道的般若，所以这个声闻没有啊，他能够他智慧所做的一切功德。啊，包括布施、持戒、忍辱、精进，都是为了成佛的。啊，那声闻不是，声闻只是为了解。我出三界就行了。啊，那么谁在轮回？轮回多久？这个我是不关心的。那么菩萨就不是，啊，菩萨不是。啊，所以这样般若但属菩萨。啊，所以从广义讲，般若三圣共同共有的。从广义讲，般若是三圣共有；从深义讲，般若但属菩萨。啊，就 这篇文章在讲这个东西。好，所以因为他人生诸佛，般若啊，般若现证法性空。不但不会如二乘那样去入空寂，就证入涅槃，反而是方便善巧，成为一切功德的摄导者，成为一切波罗蜜多的种相。那么六度波罗蜜里面最主要的是波罗波罗蜜，如果没有波罗，五度如盲，就好像一个人有手有脚有身体，但是没有眼睛，他没有办法走，不知道去哪里，啊，跌倒，啊，走到坑里面去，他都不知道。走到粪坑里面、邪见坑里面，他都不知道，所以要般若啊。那有时候会就是你没有般若，没有这种跟大悲心、菩提心相应的般若，你可能会证入空性啊，就入涅槃去了啊。那么所以这个般若但属菩萨啊，所以他有方便善巧，成为一切功德的摄导者啊，成为一切般若蜜多的种相。不论约哪一方面说，般若决定是出世圣法的特质。好，那不管从广义说，还是从深义说，啊，不管是成佛还是证阿罗汉，他说是什么出世间的，而且是什么圣法，啊，就是一般佛法分把众生分成两类，一个叫做凡夫，一个叫圣者，就分这两类而已，啊，凡夫跟圣者。那么凡夫的三倍九品，所有的众生都有三倍九品。凡夫的三倍九品是以福报来分的，是以福报来分。那这个福报不太一样，欲界、色界、无色界。那么色界有定啊，它的福报更广，它的寿命更长，它受用更殊胜啊，越往上越殊胜啊，它的过患越小，那越往下过患越大啊，受用越不好，越苦就是了啊。那么。这个你像
无色界非想归非想天，这个最高的八万大劫都在极境当中啊，阿弥陀涅槃都在极境当中，都没有苦，一点苦都没有。那再往下啊，那到色界啊，就有热受，但是他那种热是比较跟无色界的热又不太一样，他那种极境不一样。啊，再往底下就无欲的热啊，它是身心的热，寻是喜乐喜跟乐啊，那色界比较是重在喜跟乐啊，那种心灵上的啊。那欲界就是感官的啊，刺激无欲的乐。那三恶道就是苦了啊，就是受苦，身心都苦。那天界是身心都热，那色界以上都是重在那个心的喜乐。那无色界基本上就是极尽的热，啊，那不太一样，层次不太一样。那越往上是，时间越长，受的热越深沉，啊。那这个是凡夫，他就是三界六道，他是他会经历，他不一定。你这个热都是短暂的，就算八万大劫掉下来，他一样是什么啊？一样还会受苦，一样还会受苦，啊，他八万大劫都不受苦，八万大劫之后就开始受苦。啊，你升到天上两千年，两千年都不受苦，两千年后从天上掉下来的时候就开始受苦了。啊，那如果掉到畜生道，那苦就更多了。啊，如果掉到三恶道，如果掉到人，那就不一定，要看你之前流的福报是流多少。啊，从天人下来的，那么有的人还是想迂腐，有的人就没有，啊，就开始受他过去升天以前所受的恶业恶果。啊，那有的人还因为天上还没花完的福报，你已经不能在天上在享福了，但是在人间，你这个天福还有余，在天上不够，在人间还有余，啊，所以有些从天人下来的，啊，他还有大的福报，啊，但有一些从天人下来的，福报已经享尽了，那么他过去升天以前造的恶业成熟了，开始要受苦，啊，就会受苦，那就是不一定，那多数的天人福报都有一些大，看你升天的时候，如果你是带着很多福报去的，啊，那么就不一定。那么如果你的福报刚刚好，就是身为天人而已，那用完了，那你之前造的恶业又多，啊，那么这次下来人间你就比较不好过了。那如果下三恶道，有直接下三恶道，就是畜生道或鬼道，基本上有些直接下畜生道，但多数会下来做人，啊，那么就是堕落，因为天人很难得，不太能够再往上，因为天人不修行，不容易修行，除非你已经有正法，你过去在人间已经正果的，啊，出果的、恶果的，那么到天上去，你还会再修行，因为他习惯性，他一般的没有，因为五欲享乐，他就很难的修行，啊，没有正果的到天上去都不容易再修行，不容易再修行，啊，就是刚开始，因为天人活几千年嘛，人都很快乐，没有痛苦嘛，那人间有他才会想修行，那刚开始升到天上去的时候，因为有那种习惯，还会说，啊，人间哪里有在说法的，他会下来听。那久了久了就，啊，变成本来每天都会下来，后来就一个礼拜一次，后来就一个月一次，后来就一年一次，后来就没有时间了，啊，天天享乐嘛，没有时间了，不需要去了，啊，因为他过几千年这种生活，久了就麻痹了，那天福享尽就掉下来，啊，所以那个佛法也遗失了，忘记了，啊，那就会变成这样，所以升天不容易修行，升天其实不容易修行，因为天上说法的很少，几乎没有了。天人有神通可以下来接听话，他后来也不来，啊，所以你看啊，升天其实是并不是好修行，所以天人要五衰相现之前，都希望能够升到有佛法的地方，人间来，啊，其实这样。好，所以他这里讲啊，他说般若决定是出世圣法的特质。那我们刚才讲，凡夫三辈九品是依福报来分。圣者三辈，圣者啊，圣者主要啊，我们也分有分嘛，啊，比如说声闻、辟支佛、菩萨佛，那么也有高有低，有深有浅，那么主要是一，就是我们说一切贤圣皆以无为法而有差别，啊，基本上就是你有没有证悟啊，啊，那你有没有这个空的这个智慧，有没有这个般若啊解脱的智慧，那么证出果四双八辈就决定可以解脱。那么决定解脱的时候，啊，他虽然还没解脱，但他决定可以解脱，就可以称为圣者。那么决定会解脱，就是你已经有般若了，解脱的般若智慧，
解脱的智慧，我们叫般若，就三圣共的。如果成果一大圣不共的来讲，三圣共的般若就是解脱的智慧，大圣不共的般若就是成佛的般若，成佛的智慧不一样的。那么，如果依三圣共的来讲，那你只要有这个解脱的智慧，那么第一个你一定会解脱，时间长跟短而已，那么但是也不会太短，那么也不会太长，那么最多最多七次人天往返，就是说最多七次，时间不一定，要看你生到哪一天了，你生到哪一天是不一样的，但是他不会生到无色界，他顶多就是在欲界天。顶多在欲界天，如果是三果，它在色界天。那么在欲界天看哪一天啊，也不太一样啊，2000岁、4000岁、8000岁、16000岁啊，就翻倍了，不翻倍了，每上一天就翻倍啊，所以就不一定。那这个就好像人间100岁，天上可能就2000岁啊，你就翻20倍啊，就不一样。那这个你解脱的圣者。第一个，他一定可以解脱，而且最多七次。第二个，他还没解脱之前，七次里面他绝对不会堕三恶道，他绝对他顶多就是人跟天，人跟天，他也不会堕入阿修罗，他不会堕入三恶道、地狱、恶鬼、畜生，也不会堕入阿修罗道，他顶多就是人天人天，而且他在人天人天七次中最慢。他也不会有邪见，不会，他也不会造三恶道的业，他决定不会造三恶道的业，就算他被害被怎么样啊，那么他都不会造三恶道的业，他不会被欺负，就算他做国王，他那个敌人拿大军来杀他全家，他也不会去杀他们，不会，他不会造三恶道的业。那么这个是，就是他不会有邪见，他不会造三恶道的业，那么他决定可以解脱，那么他有烦恼，但烦恼不重，他烦恼不重，那么这个是你见法的一个特质，见法的一个特质，就是他对于因果业报的观念，对于事情的看法，他没有疑问，对于他会接触到佛法。就算没有接触佛法，他所想的跟佛法，因为有时候没有佛嘛，他再下来人间的时候就没有佛法了。这个时候，就算没有佛法，他所想的也不离佛法，不离他之前所学的佛法，真的，不疑不惑，不忧不悔，他没有，他不会有这样的一个事情产生。即使他没有接触到佛法，他所想的也跟佛法相应。他遇到的境界，就也跟他以前修行佛法的时候的修行时候所应对的也差不多，这个就是你佛法非常深刻的，你佛法非常深刻的，就好像你现在学的佛法，你到那个瑞士，到那个欧洲没有佛法的地方，你看待事情，看待现象，你还是跟无常无我相应的，你还是跟缘起相应的，你自然会这样想。那这个是很重要的，所以你不用怕生到没有佛法的地方，因为你跟佛法缘深，你一定会生到有佛法的地方。那么就算你生到没有佛法的地方，你也会跟佛法相应，那么你会让这个地方变成有佛法。你所想的虽然没有佛法那些名相，但你所讲的道理是就是佛法，就是佛法，佛法的一部分，其实是这样子的。那么这个。所以我们现在应该要就是很努力很深刻的来认知佛法，那不管我们到哪里去，我们有两种嘛，一种就是你会生到有佛法的地方，一种是悲心比较重，你就发现生到没有佛法的地方去弘扬佛法，你就是你到哪里正法就到哪里，你走到哪里，你在哪里，佛法就在哪里，你所在的地方就叫做道场，因为你是道人，你是修道的人，那你的道就是你过去生累积来的，现在虽然没有，现在没有，因为已经灭了或是不在了，但是或这个地方没有边地，但是
因为你的观念其实就是跟佛法相应的，只是它被称为佛法，但实际上它就是佛法，觉悟的方法。好，所以这个是说，那么凡夫跟圣者的一个差别。那般若决定是出世的，不管他是，我们从广义讲，他是三圣共的；从深义讲，他是但属菩萨，大圣不共的，就是大三圣共跟大圣不共的，就是般若是三圣共的，还是大圣不共的？那么从广义讲，他是三圣共的；那么从叫做三圣共法，那么从深义讲，他是大圣不共法，这里在讲，所以他说。也不是布施禅定等，因为布施、持戒、忍辱、精进、禅定，这个都共世间，戒跟定是共世间的，布施、持戒、忍辱、禅定也都是共世间的。你单修这个只是世间，但你有了般若，你有了般若，你的布施就是不共世间的，你的持戒就是不共世间的，因为你布施是不住色身香味触法一些布施，跟般若相应。跟无所得心相应，跟大悲心相应，跟菩提心相应的，所以一样是布施，一样是布施。你可能修人天善法的布施，以真善心来修，你就是人天善法；以出离心来修，你就是解脱法。那么以大悲心来修，以菩提心来修，你就是成佛的方，成佛的资粮。那么以真善心来修，你就是。升天的资粮，或下辈子来人间幸福的资粮，其实是这样，那不太一样。那持戒禅定也是这样，修定也是这样，修定可能是升天的资粮，升到色界、无色界天嘛。欲界天不用修定，欲界天修十善就好，五戒十善。那忍修五戒，欲界天修十善，那十善的圆满不圆满，就看你要做天王还是天子还是天人，都不一定啊，要看你修的量、质跟量，来决定你是做天王啊、天子啊。天王里面有天王中的天王，比如说三十三天有33个天王，其中天王中的天王就是道立天主，33天里面的最大的王那这个就要你修的福报不一样修的福报不一样。那这个你看你用什么心来修了。所以你用真善真心，那么你就是持善，你就是升天。你用出离心来修持戒修定比如说修定持戒，那么你就是什么解脱，你就是解脱出三界。你用菩提心来修，你就是成佛的资料那不太一样。所以他这里讲不是布施禅定所及就是你布施禅定顶，如果你是依世间来修，那它是世间法。如果你是出世间来修，那么它就是出世间法。那出世间法又有两种，声闻法跟菩萨法，就是解脱道跟菩萨道。你以大悲心来修，那么它就是一样是出世法，但是它是菩萨道，它就是成佛的资粮。如果你以出离心来修，那它就是解脱的资粮是不一样所以，那么为了生死与成佛的必修法门，为了生死就是声闻法。为了成佛就是菩萨法，为了生死的般若是三圣共同，为了就是这个是三圣共的般若，那么成佛的这个是大圣不共的，那出世就这两个嘛，声闻道、声闻法、解脱道跟菩萨法、佛道，那这里在讲这个般若。好，我们先休息10分钟。